的门徒就问耶稣说：“我们怎么样祷告？”然后耶稣呢就有这个主导文的教导。他说呢：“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”所以我们看到说，如果天国所做的事情在地上，其实神的心意也就是要地上也行出他天国所行的。所以今天我们看到的就是魔鬼一直欺骗我们，欺骗我们说，哦，在天上的事情在地上是不可能的。所以我们看到说，我们怎么样看到天国能够降临呢？上帝的能力怎么样大大的释放在他的教会里？地上的教会是上帝在天国的一个代理。换句话说，教会应该能够彰显出天国我们父神天国的一切的潜能，一切的潜能。所以我们要看到说，怎么样让天国能够降临？什么事情拦阻了天国的降临？那我们就要看到圣经所讲的一个例子，就是杖跟剑的合一。那我们就何谓杖跟剑的合一呢？圣经告诉我们，杖是牧人所拿的，剑是打仗的。那么什么是杖跟剑的结盟？那杖跟剑的结盟其实是讲到两代的合一。在教会里，如果两代的同心，你会发现在教会里，你一望过去，后面、前面、左右，你会发现至少教会都存着两代的家庭，就是做爸爸的，还有做孩子。好像我们教会这里，在现在都已经有看到有爸爸的，也有做孩子的。同时，我们也看到有时候还有第三代也存在，公公啊，孩子，还有孙儿。但是我们看到说，在教会里面，如果教会里面的两代能够合一的时候，今天的教会就能够完全发挥出神极大潜能的能力。但是我们发现啊，往往在教会里，在家庭里面的两代，不但不能够合一，而且常常是彼此的攻击的。好像我们看到说，很多时候呢，很多年长的不支持年轻的，伤害年轻的，而年轻的一代，没有得到帮助，同时的，而且呢，他们抵挡这个年长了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两代的关系就带来一个鸿沟，带来一个代沟。因着这样呢，魔鬼撒旦就有机会进到当中来做更强烈的破坏。所以我们看到说，上帝的心意在圣经的最后一本书马拉基书，这个圣经里面最后一本书给我们看到说，为父的心要转向儿女，儿女的心要转向为父的。这个就是上帝在末的时候所要做的工作。因为我们来到耶稣的面前，我们不是信一个宗教，是一个关系。所以上帝就差派了他的独生儿子耶稣基督来到世界上，让我们能够借着耶稣基督。圣经约翰福音告诉我们说，耶稣就是那道路，就是那真理，就是那生命。要借着耶稣，我们能够回到天父的面前。所以我们看到，我们来到父神的面前是一种的关系。所以上帝非常非常看重关系。那两代之间的问题怎么解决的？那我们就要从出埃及记第17章8到16节来看摩西跟耶稣亚之间的关系怎么样的看到上帝的工作。来，我们一起来看出埃及记第17章的8到16节。然后如果你们看到 PowerPoint 呢，就跟我一起来读。来，第8节说：那时亚玛利人来在利非丁和以色列人征战。摩西对约书亚说：你为我们选出人来，出去和亚玛利人征战。明天我手里要拿作神的杖，站在山顶上。于是约书亚照着摩西对他所说的话行，和亚玛利人征战。摩西、亚伦与胡尔都在山的山顶。11节，摩西何时举手，以色列人就得胜；何时垂手，亚玛利人就得胜。
当摩西的手发沉了，他们就搬石头来放在他以下，他就坐在上面。亚伦和胡尔扶着他的手，一个在这边，一个在那边，他的手就稳住了。直到日落的时候呢，耶稣亚用刀杀了亚玛利王和他的百姓，又说：耶和华已经起了誓，必世世代代的和亚玛利人征战。亚玛利人在属灵里是预表撒旦魔鬼。那我们看到这段经文，看到说有杖跟剑的联盟跟合一。那杖呢，这是指摩西，因为摩西是起杖的，摩西是个牧人，是当时以色列的一个领袖，所以给我们看到这杖是代表年长的一代，杖是代表在教会的元老，教会比较久的，比较也可以说是在年龄上或者在属灵的年龄上比较久，在教会的，是代表有权柄的一群人，是代表那当我们讲到举杖的时候，也就是指祷告。年长的是有祷告的权柄，就好像在家里面，我们看到圣经讲说，这个亚伯拉罕、摩西就是他们的家族的大家长，所以呢，一个做父亲的在家里，他就是家中的祭司，祭司就是做祷告的。就是做祷告的，所以很多时候，如果你看到你的孩子被虐，你的孩子心情很刚硬的时候，很多时候你要问回自己：我们做父亲有没有在之前常常为我们孩子祷告呢？有没有祝福他们呢？这个是很重要。神给做年长一代的，这是有祷告的权柄。所以你看到说，很多时候教会复兴都是因为背后有一群年长的代祷者。年长的代祷者，所以年轻的是指谁呢？年轻的是指耶稣呀。耶稣呀在山下打仗，当然他打仗的时候，他一定是用剑。所以这里我们看到，上帝给我们看到杖跟剑的结盟，就会打出一个美好的征战。那两代之间有怎么样的一个命定呢？这段经文神给我们看到是两代要合一。做父母的心要转向儿女，做儿女的转向父亲，所以我们才可以看到，当这样的一个结合的时候，神的祝福跟恩典就会临到我们。然后我们看到说，他们就打胜了亚玛利人。那教会也是一样，上帝要教会的两代要合一，上帝要家庭的两代要合一。那首先我们来看摩西的杖是代表什么呢？刚才我们已经讲了。摩西的杖是代表神的杖，摩西的杖是代表牧养的杖。什么叫牧养？什么是牧人？牧人是指引道路的。所以在教会的年长的一代，是应该是常常指引年轻一代的，常常指引那条路给他们走，应该怎么样走，应该前往什么。而且杖是代表祷告。杖是代表稳重、有经验、有权柄，是有智慧的捷径。年长的杖是带来什么？年长的杖是带来托住。你看到做牧人的，他们羊跑的时候，他会拿他的杖勾住他，所以我们看到摩西或者做牧人，他们有两种，一个杖，一个杆。杖是有钩的，杆是一条木。所以我们看到他们用杖呢，就会把那个跑掉的羊拉回来。所以我们看到说，上帝要年长，在教会的年长的属灵有经验的，是要常常去辅助年轻的一代，要常常去支持年轻的一代，要常常去为年轻的人祷告，要常常懂得去欣赏年轻人，安慰他们，扶持他们，让他们有错的时候去修正他们。以致让他们能够在上帝的形象当中，能够呢活出神给他们的命定，然后他们能够打出美好的征战，能够进入神迦南的美地。第二，我们看到耶稣亚呢，就是圣经所指的剑。耶稣亚是代表年轻人，有活力的年轻人。年轻人，你们有活力吗？哎呀，好像没有活力的。来，再一次，有活力吗？OK 你看年轻的就是这样，
喊起来他们就会很大声啊。所以嘛，年轻人是代表有活力的、有动力的，而且呢是有创新、有勇气、有信心、有技巧。年轻人要学习很重要的。年轻人虽然有创意、有信心、有技巧，但是呢，年轻人要更加学习怎么样？要尊荣长者，要配合长者，要剑一定要跟杖合一。耶稣呀，多厉害，在地下打拼，但是呢，在山上的摩西如果没有祷告，手垂下来之后，耶稣呀就输了。所以我们看到说很重要，在教会，尤其是教会的年轻人，当我们走到哪里，人家看到我们的，我们就是属于耶稣一代的年轻人。所以我们更加的鼓励，也更加的来教导教会的年轻人，我们要懂得去尊荣长者。所以在教会里面，我的心意，我要看到的就是教会的年轻人要去关心，也要去帮助教会的年长者。年长者有智慧，但是呢，他们在行动，他们在能力方面比较慢。所以呢，当我们看到教会的人家看到长者有需要的时候，比如说，尤其是我们教会这里要上楼，那我们看到年长的上的时候，我们真的就是要学习的去怎么样呢？去帮助他们。看到年长的一代的，我们要有礼貌。常常我们看到年轻人非常有活力，很多东西可以做，但是往往呢很缺少的就是没有看到年轻人对年长的有一个尊重。所以就好像说，看到年长的，我们就要称呼他们，安哥早，晚安，上帝祝福你。所以呢，我们就要开始懂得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所以我们要看到教会的年轻人要对长者有礼貌。那第三，我们看到说，杖跟剑的结盟带来一个怎么样的见证呢？首先我们看到的就是圣经讲到有以利亚这个先知，以利亚是神非常重要的先知，但是我们看到了以利亚的门生以利沙 Elisha， 以利沙，圣经告诉我们，以利亚行了7样的神迹，而圣经却记载了以利沙行了14个神迹。那这个代表什么呢？代表是说，这个门生以利沙，当他懂得尊重属灵的父亲以利亚的时候，以利亚就成全了以利沙。属灵的2代合一结合的时候，都会带出来一个爆炸的能力。你可以想象，在教会里面，如果2代合一的话，年长的跟年轻的合一，年轻的有需要，我们看到教会的年轻人，他们很会带动，但是他们有很多的需要，比方说礼拜5的青少年聚会，有很多年轻人要来教会，但是他们少了什么？他们少了交通，他们少了什么？少了许许多多弟兄姐妹在背后为他们的祷告。如果你爱教会的年轻人，如果需要支持他们，就好像保罗支持提摩太一样，保罗支持及带领提摩太，那我们就看到提摩太就顺服保罗，在保罗的宣教事工中，提摩太成为了保罗最好的同工跟助手，而我们看到提摩太带领的教会成为荣耀神的教会。另外一个例子，我们看到的就是大卫跟所罗门。大卫有心要建造神的圣殿，那上帝却要大卫把建造圣殿的命定交给他的儿子。大卫没有说为什么我不可以建圣殿，大卫没有，大卫顺服神，他就把建圣殿的这些的整个的概念交给他的儿子。结果大卫知道他要离开这个世上了，在他离开这世上之前，他就开始为他的儿子预备建造圣殿的材料。所以今天我们看到教会的年长者不断的努力为教会打拼，要看到将来教会有更好的圣殿、更好的圣所、更好的建筑物，
其实就是为年轻的一代来预备更美好的地方，为年轻的一代来预备，就好像大卫为所罗门预备。所以今天，当我们支持教会的年轻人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就是在建造一个有能力的下一代的领导者。阿们，哈利路亚。所以我们看到所罗门为神建造了圣殿，那么我们就看到神的荣耀呢，就充满了圣殿。我们看到在台湾呢，有2位的年轻人，今天神大大的使用他们。第一位就是耶稣亚团的团长，就是周训光牧师，还有他弟弟周训正牧师，他也是腓利牧师的翻译员。上帝透过他们这兄弟，推动了年轻人的这个全亚洲教会复兴的这样的一个运动，叫做 Asia for Jesus。今天 M4J 也是从 Asia for Jesus 的意象当中所传达出来的。亚洲归耶稣，马来西亚归耶稣，印尼归耶稣，缅甸归耶稣，日本归耶稣，台湾归耶稣。我们看到说，神使用这2位的年轻人，但是我们不要忘记，这2个年轻人的背后，其实他们有非常爱主的父母。他的父母就是台北灵粮堂的前任主任牧师周神柱牧师。他70几岁，他支持他的孩子，鼓励他的孩子去侍奉神。所以我们看到说，他们2代合一的时候，2代共同的看到上帝对全球华人教会的心意的时候，我们就看到他带出一个爆炸的能力，爆炸的能力。我们也知道说，腓利牧师6月就要来到新山了。腓利牧师为什么会被神大大的使用？有时知道他背后的故事呢？腓利牧师今天能够成为上帝所重用的仆人，乃是因为他背后有一个很伟大的人，就是他的岳父。他的岳父是神所重用的，他教会的主任牧师，成全他的女婿，为他的女婿祷告，鼓励他，以致今天腓利牧师能够大大的被神使用。一个很年轻的布道家被神大大的使用，是因为背后有年长的支持跟他的祷告。另外一个例子，我们看到，我们也知道说，美国矽谷生命河的主任牧师刘同牧师，还有他的师母梅雷师母，他这个2个人是非常非常神非常重用的，他们在美国的侍奉，不但在美国，也影响了全球宣教的事工跟祷告，看到神很大的祝福他们，直到今天。自从他们开教会10几年到今天，差不多要20年了。2014年到今天，已经在全世界13个国家开拓了，将近100间的分会，应该是已经到100间的分堂。那他有何等的能力呢？原来在他们背后，刘同牧师的母亲跟梅雷师母的母亲，在台湾台北灵粮堂里面是2位很有名、神非常重用的代祷的勇士。如果你到台湾台北灵粮堂，你说梅妈妈，梅妈妈，大家都知道谁是梅妈妈，因为梅妈妈是一个神大大使用的一个老姐妹，常常为教会的宣教事工祷告，而且为他们教会写的灵修的资料，在台北灵粮堂的灵修资料也是他们写。所以我们看到说，因着这2位的妇人，天天为他们的儿子跟女儿祷告，以致神就重用了这下一代。所以我们看到说，当教会的2代合一的时候，年长的支持成全年轻的一代的时候，年轻就要得到年长的代祷祝福。神的大能就临到他的教会来。所以我有一个祷告，就是要看到说，在我们的教会当中，年长的要去支持年轻的。年轻的也要开始学习尊荣年长的，这2代合一的时候，神的大能就临到我们的当中来。那什么东西拦阻的杖跟戒的拦阻？这个拦阻呢？第一，我们看到就是这2代常常存着一个错误的观念，以致这2代呢产生了一个代沟，
以致这两代就开始对立，造成伤害。那我们看到说呢，杖是代表祷告，杖是代表支持，杖是代表引领。但是往往我们看到说，杖不但没有祷告，反而杖呢却变成伤害。杖反而用来伤害下一代，杖反而用来责打、责骂下一代，责怪下一代。那很多时候做父母的，如果不懂得以祷告为开始来支持年轻一代的时候，常常会使到家中的儿女开始的呢，就是觉得说，为什么父母不爱我？为什么父母一直责备我？本来孩子应该是父母心中的心肝宝贝，结果呢，却变成父母的蛮肠。所以我们看到说呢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儿女呢也有错误的观念，常常觉得做年长了、做父母的是很落后的、没有用的，他们不明白我们的想法。所以，如果这两代把这种错误的观念拿走的话，儿女把认为年长是落伍的这观念拿走，父母把认为年轻一代是不会做事的观念拿走的时候，我们会看到这些障碍一没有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看到了神的大能就会开始临到我们的当中来。最后，我们看到杖跟剑的联合是怎么样联合？第一，我们要看到要有正确的权柄与顺服的权柄。从哪里看得到呢？就是第一，我们要看到说，父母如果懂得，年长的如果懂得善用权柄，懂得按照上帝的教导善用权柄的时候，做儿女的他们就会开始顺服，以及开始的年轻一代得到鼓励，得到欣赏，以及他们之间的距离开始的拉近。然后我们看到杖跟剑结合的时候呢，神的奇妙的工作就会来临了。就会开始来临，很多的肯定就开始临到，很多的修正就会开始临到，很多的欣赏，很多的安慰，很多的鼓励，很多的带导就会开始临到。从年长那一代带来修正，带来欣赏，带来安慰，带来鼓励，带来带导的时候，神就在年轻一代开始工作。而我们看到说，年轻的一代就开始开放自己，开始的敞开自己，开始的懂得去尊荣年长，开始的从年长的过去的经验当中学习。而我们看到天国文化是什么？天国文化是一个成全的文化，天国文化是一个尊荣的文化。天国的文化就是年长的成全年轻的，天国的文化就是年轻的顺服年长，天国文化就是年轻的从年长的当中学习欣赏。所以我们看到说，当父母转向儿女，欣赏儿女、支持儿女的时候，为他们祷告的时候，成全他们的时候，我们会看到年轻的一代做儿女的，心就会开始转向父亲，开始的去懂得去尊荣长辈。所以我们就会看到一代就比一代更强，一代比一代做得更好。所以年长的跟年轻的就要彼此开始学习。所以我们看到摩西、亚伦跟胡尔跟耶稣亚这个图画，给我们带来很大的反省。因为我们看到这两代的结合的时候，会带来许许多多的优点所以我们看到杖是建造的，杖是祝福的，杖是扶持的，杖是成全下一代，而剑就是尊荣上一代，剑就是从上一代得到帮助，剑是很需要上一代的鼓励跟支持。所以杖跟剑真正的结盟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看到上帝的祝福就会领导他的教会。所以我的祷告就是要看到说，我的祷告我也很相信说，上帝要复兴，上帝要透过我们教会的年轻人，把更大的合场、更多的人带来教会。但是他们所需要的就是教会的祷告，他们所需要的就是教会的年长的祷告，他们所需要就是教会年长的支持。他们很有信心，他们很有创意，但是他们很需要更多人的带导跟支持。所以我渴望
我也祷告说，在赞美教会的两代要开始合一。我也渴望说，我也祷告也是在赞美教会的家庭里面，孩子跟父母的关系要开始联合，要开始从对立当中开始的慢慢的结合。当我慢慢结合的时候，就没有裂缝，撒旦魔鬼就没有办法来攻击家庭，撒旦魔鬼就没有办法来攻击教会。一旦我们有裂痕的时候，撒旦魔鬼他就会来破坏教会。很多的教会分裂，乃是因为两代不合一。很多的企业、很多的教会、很多的家庭不能够继续的延伸下去，是因为两代不合一，两代有代沟，以致他的企业、他的事业没有办法的连续下去。我们看到很多的企业能够持续起来，是因为两代的合一。有两代的合一，就有第三代的合一、第四代的。我们看到上帝非常重用戴德生宣教师，他是第一代，直到今天第五代，他的孙、他的延孙都不断的服侍着，以致对中国人还是这么的爱，这么的被神大大的使用。所以我们看到第一代立了一个榜样之后，他会把这个尊荣天国的文化一直流传下去。所以我的祷告就要看到赞美教会的下一代的领袖，下一代的主任牧师会比我带的更好，会比我们更强盛，会带领这个教会更走向合上帝的心意。所以我的祷告说，上帝啊，你要带领祝福这样的领袖，更能够被神大大的使用。哈利路亚！所以这个时候，弟兄姐妹，当我们邀请我们敬拜长上来再次来唱这首诗歌，贴附我们呼求的时候，我们恳求神，让上帝今天早上有一段时间在我们心中来工作，让上帝今天早晨在我们当中来应许。哈利路亚！感谢赞美你，主耶稣基督。哈利路亚！感谢赞美你。Punya anak cakap banyak loh di sekolah, tak boleh henti-henti. Betulkah? Tak ada, dia di rumah diam lah. 你发现他在家里可能一句话都不讲，他是在学校里面被罚，因为讲太多话。到底问题出在哪里？很多时候是因为我们没有开始去了解他，我们要开始进入他们里面，开始有这种代沟哦。但是我们看到说，当杖跟肩结合的时候呢，我们看到有两个很重要的东西会出来：正确的权柄跟束缚的权柄的这个能力开始的会临到我们当中。所以，当两代就开始彼此懂得自己的岗位，比年长的带做一个祝福祷告的权柄的时候，要学习谦卑。那年轻的懂得去欣赏，懂得去谦卑，向年长的讨教的时候，我们看到说，他们两代之间就开始，而且我们看到说，当父母懂得如何用权柄，正确使用权柄的时候，儿女就会开始顺服他们，而且我们看到彼此的鼓励，彼此的欣赏，那种关系呢，就开始很严厉的关系就开始的慢慢的拉近。所以他们彼此之间，所以我们看到有一些家庭，孩子跟父亲虽然孩子都长大了，10几20岁了，但是呢，每次可以跟父亲一起去 gym， 哇，还以为他们两兄弟，原来他们是父亲跟孩子。哇，两个人可以一起去 gym， 两个人可以骑脚车，两个人一起去钓鱼，两个人一起去看戏，以为这个是不懂是他哥哥吗？而不是，原来是他父亲。所以我们看到彼此之间的关系，那我们看到这样的关系的情况底下呢，你可以看到，这个家庭开始呢有一个好的见证。教会也是一样，当杖跟肩的结合的时候，我们就看到很多很多上帝的祝福就临到了。那所以我们看到说，当杖跟剑结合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就是承前了天国的文化。天国的文化 ，Kingdom Culture， 上帝的文化就是两代的合一。天国的文化是一个彼此
尊重的文化，彼此尊荣的文化。所以我们看到说，父母开始转向儿女了，然后开始欣赏他们，支持他们，为他们祷告，成全他们。而我们看到这样的时候，做儿女的看到父母尊重他们，欣赏他们，鼓励他们，为他们祷告的时候，我们看到年轻的一代也开始慢慢会转向他们的长者，转向他们的父母，转向他们的长辈，开始尊崇他们，开始 respect 他。所以我们看到一代就会比一代更好，因为上一代立了好的榜样，鼓励然后呢去为他们祷告。所以我们看到年长跟年轻的一代要彼此学习，好像摩西、亚伦、胡尔跟耶稣亚这个图画，深深的给我们看到说，给我们看到说这两代的优点，当他们结合。摩西在山上祷告，当他一祷告的时候，手一举起来的时候，在山下的耶稣亚就打胜仗。所以我身为牧师，我要看到这个教会两代要合一，我们要看到说这个教会的年长的要支持年轻人，要鼓励他们，为他们祷告。我深深的相信，我们教会的年轻人会越来越多。我深深的相信，上帝已经把这心意、这启示告诉我们的教会的年轻人，我们教会的年轻的这一代，我们教会的这个团区、这个牧区会越来越成长，会越来越成。但是关键点在哪里 ？Where is the key？ 关键点在哪里？关键点就在教会背后的年长者，要来支持他们，为他们祷告。当你们为年轻的一代祷告的时候，年轻的他们就会走在上帝的轨道的当中，会走在上帝的轨道当中。所以今天晚上，我呼吁我们教会的年长一代，大大的鼓励我们教会年轻人，他们心中非常非常多的火热。我也看到说，我们教会的年轻人越来越多，他们要来教会，但是他们没有交通，他们很需要年长的去鼓励他们，去支持他们，用车子去载他们来教会，去鼓励他们，安慰他们。他们来到教会，他们很有活力，他们很有冲劲，但是他们没有年长的去指引他们，鼓励他们。所以他们虽然有活力，要冲，但是他们没有一个 guideline， 他们很需要。所以我们看到一个健康的教会，是一个家庭的教会。上帝给我们的教会是一个健康的教会，是要一个家庭的教会，是有年长的，是有年轻的，是有儿童的，每一个部门都是很重要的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鼓励你，3月21号的布道会，我们鼓励每一个的成人都有来。你的到场就是给教会的年轻人打气，你的到场就是给他们带来鼓励，说感谢神，我们支持你，带更多人来教会。N4G 不是一个年轻的特会， N4G 是一个全教会的特会，年幼老少都来参与的特会。你会发现整个教会的人愿意去往一个方向的时候，上帝的祝福就会临到我们当中。所以我祷告说，从今天开始，把这个错误的观念拿走。如果你的思想说N4G 还是年轻的，错， N4G 不是年轻人的， N4G 这是上帝天国的特会。他那边没有写青少年特会，没有，那边是天国的特会，是教会复兴的一个运动，这个教会复兴的运动。我们看到说这个运动来，因为他很清楚的告诉我们说，上帝要把新的一代，上帝要把一个复兴的一代带到教会来，要来推动，要使到引起更多的灵魂。所以我们需要教会的年长常常支持他们，常常为他们祷告，鼓励他们。所以今天晚上我们还没有结束这个聚会之前，我要请大家
就从我们的座位，我们要站立起来，我们要请我们敬拜团来到我们当中，来带领我们来唱刚才的那首诗歌。那我们今天我们教会当中。